若觉得舌头有不同程度的灼热或是疼痛到整个舌面和口腔，就要留意是否口灼症。花莲慈济医院曾接触一名病患，四年来尝试口含冰块、服止痛药、看各类门诊，却迟迟找不到病因。所幸后来接触到高龄整合照护科，接受针对性的药物治疗，才逐渐改善。也提醒民众，若口腔持续感到不适或是疼痛，就要尽速就医检查。疼痛是极为常见的问题，许多疾病都伴随着大大小小的疼痛。花莲慈济医院曾接触过一名病患，四年来尝试口含冰块、服止痛药、看各类门诊，却迟迟找不出病因，成为慢性疼痛影响到日常。所幸在亲友介绍后，接触到慈院高龄整合照护科，才减轻疼痛问题，发作频率也大幅下降。灼口症或者是口灼症，它其实是一个嘴巴的一个疼痛的情况，那它通常是一个慢性的疼痛，慢性疼痛通常在临床上的定义就是超过三个月以上。那这样的定义它会有一个比较持续的时间点，大概一天要超过两个小时，也就是说因为有超过两个小时，时间超过三个月的话的这样子口部的一个慢性疼痛，就有可能是这个灼口症。那它发作的情况，其实它会觉得舌头烫烫的，或者是觉得怪怪的位置，那通常会在舌头的前三分之二的位置这样子。那有些人就是觉得怪怪的而已，他不会觉得是热或者是不舒服的情况。它可以分成是原发的，或者是它是次发的。原发简单的说就是后来找完之后没有找到明确原因，这样其实是有一部分的病人是长这样。那我们特别是想要找到这些次发的病人，那次发的病人他有哪些原因呢？通常比较常见的像是一些内分泌，像甲状腺啊，或者是一些糖尿病的慢性的问题，有可能让神经有问题。那营养的状况是比较容易被忽略或者是容易发现的问题，像一些常见的维他命缺乏、B12、叶酸，或者是像锌的缺乏，都有可能有这样慢性疼痛的问题。那当然，如果年纪比较大的老人家，有时候一些药物，那可能会造成他有这种慢性，那嘴巴干或甚至有灼热感的问题，也是有可能。灼口症的话，如果真的要做治疗的话，国外其实蛮会去使用一些叫认知行为治疗的部分，可能就是用从心理师的方式去慢慢让病人去适应这样子的疼痛，这是比较不严重的状况。那有些时候会第一线开始用一些神经稳定的药物，那稳定的药物如果真的没有办法控制得很好，可能就要考虑进一步使用像抗忧郁剂或抗癫痫药物去更压抑我们的神经，主要就是希望神经可以更稳定，那比较不疼痛。那这其实有时候这中间的这个药物的使用，其实是为了要去像我们刚刚如果真的有找到原因，比如说它是营养素缺乏、内分泌的问题，或者是药物造成的副作用等等的，去调整这个之后，我们再透过这个稳定神经的药物慢慢再把它移除掉。所以长期来说，说不定我们是有机会把这些药物给它移除，它其实不一定要因为这个口灼症而是长期要一直来使用这些药物来控制这个疼痛。口腔周围发生慢性疼痛是口灼症的典型症状，舌头会有不同程度的灼热或疼痛，从舌头前段开始会扩展到整个舌面和口腔内部的不适，患者属于原发性，只能使用针对的口服药物做治疗。许金一医师提醒，若口腔持续不适或感觉疼痛，切勿依赖止痛药物，影响到身体健康，应寻求专业医师对症下药，才能为自己重新找回稳定生活。记者蒋邦彦华林市报道。